大家好，我是吴秋风。2022 MyQuiet Life 结束了哦，生物投票秀探兽超过50%的选票获得第一名哦，正式加入到 MyQuiet 里面，魔像又陪跑了。对，没错，两次都没有中。我想 MyQuiet 应该不会再强退了吧？你想加入你就直接加入，不要再搞投票了哦。投票不会中，好不好？我今天就来讲一下 MyQuiet 到底宣布了这一次 1.20 要更新什么。其实这次 MyQuiet 宣布要更新的内容没有很多啊，秉持着多说多错少说少错的原则哦，在前几次大放厥词了好几次之后都没有做出来，被玩家骂得狗血淋头。现在这一次连 1.20 的主题那个名字都没有公布哦， 1.20 是什么更新他都没有讲了。对，只公布了四个要更新的内容哦。首先第一个宣布要更新的是我们的吊牌哦，它吊牌有三种模式啦，分别是放在方块的侧边、方块的下面和栏杆的下面。对，有三种吊牌模式可以吊在那边啦。那吊牌呢可以在上面打文字，我觉得只能打文字有点可惜，如果是放物品有点像展示框的话，感觉会更有趣，对不对？目前来讲是看起来是只能打字啦。对，那所有木材都可以做成这种吊牌。那如果装饰一下城镇村庄，我是觉得是蛮好的啊。譬如说这边是武器店，这边是防具书店，这个确实在设计村庄来讲是很好的。那为什么不直接出家具呢？第二个宣布要更新的是竹子工艺品，没错，竹子像我们的另一种木材哦。那个麦块原本的竹子只能拿去烧吗？喂熊猫？没了哦，应该没了吧？现在哦，可以当成建材了哦。那个木头能办得到的事情，它也能办得到，大致上是这样啦。可以做成半砖楼梯、栏杆，然后刚刚的吊牌也会有竹子的哦。哦，还有可以做成竹筏。麦块还特别用心在设计竹筏，那些门啊，那些地板门我就不说了哦，就是另外一种木材啦。第三个更新的是我们的书柜哦，真的书柜，可以放6本书的书柜。那你放进去和拿出来呢，会产生红石讯号，可以做成隐藏门哦。大家有什么感想？那个我的感想就是啊，那个不管你放什么书，外面看起来都一样。如果能不一样的话，好像还不错哦，因为它毕竟书柜看起来没有 GUI 界面，所以如果不同的书、不同的附魔书会有不一样的显示，我觉得应该会不错啦。对，可是目前好像没有。对，另外一个就是我觉得只能放六本书太少了吧，而且六这个数字是怎么来的？不觉得这本书看起来有点厚吗？放8本不是比较刚好吗？第四个更新的是我们的骆驼，骆驼更新了，哇哦，单峰骆驼上面可以坐2个人，然后可以繁殖，用仙人掌，那个有诡异的冲刺能力，可以跳过峡谷，你看有多诡异。这个还有哦，对了，他的笑容也蛮诡异的，期待这一只生物出来哦。以上就是 MyQuiet 1.20 宣布要更新的内容啦，讲的内容真的没有很多哦，那个真的是不是被人骂到怕了，所以不敢讲太多。哦，那个 MyQuiet 这一次还宣布了那个新增加7个角色，那个作为默认的 skin 让供玩家选择哦，有必要吗？对啊。其实，在 1.19 的宣传片就可以看到不一样的角色出现了哦，就是这些默认角色了。嗯，哦，他们的名字都已经取好了哦，
在我打在字幕啦，对，真的是不知道说什么，为了政治正确吗？因为有黑的，有白的，有黄的，嗯，不知道不懂哦。然后哦，可以卖更多周边商品，对，不止卖史蒂夫、艾利克斯了，还可以卖更多的，对，就是这样。啊，我们都用自己的 skin 了，你默认什么关我什么事啊？这个我觉得是最废的哦。哦，对了，官方还说这一次的1.20 的 beta 快照版本很快就可以玩得到了哈，大家敬请期待啊！不知道大家看完这一次的直播，这一场的直播有什么感想呢？我的感想是，麦块传奇看起来好像还蛮好玩的，期待新作发表好不好？我们下次再会，拜拜。